妈妈又没有跳了，没礼貌。哎，我快点过来跳。去跳啊，轩宝。而且一般山去它这个比较那个。对。我现在有点困难不行，但是这个有点困难。而且看。慢慢走下去就好了。来啊，这边在这哪会有水？啊，把它抱，爸爸可以吗？不要下去，把它抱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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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气！那煮烧还有东西呢。